身上都发紧了，这么多人，饼干不够啊！得找人去加钱，人初，饼干来了。啊，同学，你找我？我不好意思，我认错人了。谁让你们脱衣服的？ 看看，少而不见。干嘛<吗>？那几个男的有那么好看吗？嗯。好不好看是其次，主要是我热爱科学。最近我在研究人体肌肉。啊、职业病没办法。有两个男的，腹部肌肉还不错。 研究我的更标准、啊，我好怕。光看是不是还不够？试试手感。啊、怎么样？我的腹部肌肉还可以吧？以后想看直接找我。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你要的饼干，按照要求做的。 无糖，口感好。谢谢。你们游泳社的人真多呀！外校的来看场地，周五要比赛。 你要不要也来看比赛、啊？我没兴趣。那好吧。罗婉，我送你出去。他们在干嘛？他们害羞，保护一下。运动员会害羞？ 好了，安全了。来人冲<出>！有事<是>？三百块钱饼安全。嗯，这还不够买半个模型。 要不就买一半模型，剩下我翻腾做。哼，不会是因为我经常用饼干翻腾做人体模型，导致没有人来烘焙社下单吧？嗯，收起来。